们大家都知道啊，我们学佛实际上啊，很多人就追求的一种叫啊应验。那么很多人呢，对任何宗教开始都是持一些观望的态度。那么什么样的人能够应验呢？实际上学任何法门，并不是说你学了这个法门你就一定会应验的。那么什么样的人比较容易应验呢？首先呢，在佛法界讲的呢，那就是信。如果这个人能够相信，他就能应验。就像我们相信空气当中啊，如果有氟离子，那么你的心胸啊肺啊经常在空气当中好的树荫底下吸收一些新鲜的氧气，那么这样的话呢，你的身体就会很好。那么有些人呢就不相信，因为他看不见空气当中有病菌有细菌，所以这些人呢他不相信。他不相信的话呢，他就跟那些伤风感冒的人讲话，他接着呢又跟那些啊生那些有传染病的人接触，因为他看不见，他不相信，结果他就被传染上了。这就是人对任何事情首先要有个信任度。如果这个人对他没有信任度，这个人跟他的缘分就很淡。所以台长经常跟大家讲，我们做人也好，做事情也好，首先要信啊，信则有，不信则无。你看得见他，他看不见你，你相信他，你就能看见他啊。在空中所有的电波通讯，你相信他有，你就能够通过通讯让对方知道。如果你不相信他有，你就等于没有了电话机，没有了手机，也没有了收音机，所以你就会做不到任何效果。那么学佛现在都是这样，很多人跟台长学佛，他首先要相信，相信这个法门，相信台长，他呢才会有效果。所以我们说举世之人，如果你不相信，你怀疑他的存在，你就没有效验，也就是说没有效果和验证他啊。所以你对任何的法门，对任何的宗教，你要相信他的话，你首先要不能起疑心。所以呢，不起疑心叫不疑之理。如果你不怀疑他，你相信观世音菩萨的存在，你相信释迦牟尼佛，你相信所有的宗教都是应验的，那你就会得到应验。就像我们去看病一样，当一个病人他如果不相信这个医生的医术，他是得不到这个医生的帮助的。你不相信这个医生的医术，你得不到医生配的药，那你的病呢就不一定会好。所以我们世人就是要相信佛言和佛语，我们在人间要信佛，而且要知道我们不能起疑心，我们要相信他才能得到他。所以很多人自古以来，有多少人他不相信宗教，但是他的命和运都是在按照自己的命和运在走，就犹如叫人家算命一样，你的命
就跟你算出来的是一模一样，并不是说因为你不信而你的命运会改变，反之当你相信了，你的命运倒可以改了。就犹如一个人身体不好的时候，因为他相信了医生，他才能改变他的身体状况。当一个人他不相信医生的存在，他就改变不了他的状况。所以我们做人不能心中无主啊，啊，我们要懂得佛言佛语，我们要取信人言，也就是说要相信人家说的话。所以学佛要找到导师，要孝验人言，也就是说很多人讲的话都会有很多的效果的和应验的。所以当一个人不相信佛法的时候，他实为可叹可悲啊。我们学佛做人，如果你对佛法不了解，那实际上你真的是很可怜的。听众朋友们，我们做任何事情啊，要一心不乱。那么什么叫乱呢？啊，当一个人乱了，他就杂了，他杂了，他就思绪不宁，思绪不宁就影响他做任何事情。所以我们学佛一定要懂得能有一心。所以我们经常在人间说，做任何事情要一心一意，一个心一个意念去做，这个人就能得到。所以我们心中有菩萨有佛，我们一心一意的去求佛求菩萨，所以呢我们就和菩萨在一起了。当你三心二意的时候，实际上你和菩萨是没有合在一起。所以我们说心与佛合，也就是说你的心要和佛菩萨是合在一起的。所以我们不求见佛，我们倒是能见到佛。你拼命的想见到佛菩萨，因为你的修为还很差，你不一定能见到佛菩萨。所以我们做人啊，心念不要纷飞啊。我们人就是杂念纷飞，意念太多，一个事情来了，左想右想想不通，右想左想又是想不通，到了最后就把自己钻进死胡同了啊。所以见佛之念，我们要开阔自己的胸襟啊。大家都看见很多的庙宇，一进去就是一个笑佛，容天容地啊。所以要笑天笑地啊，人间不就是这么一回事吗？